同样休园了将近两个月的游乐园区，明天也要重新开放了。高雄义大游乐园为了迎来开园，特地是在开幕的前一天进行全面的大清消，同时也宣布这一次开园只会开放户外设施，人流呢同时也会降载到40%。另外，在新竹的六福村游乐园区，则是会把人流限制在每天3000人以下，并且会缩短营业时间，确保防疫的措施万无一失。游乐园内人员拿着消毒液，沿着角落仔细清消，准备重新开园。受到疫情影响，全台游乐场所休园将近两个月，业者狂烧上千万营运成本，如今实施微解封，终于可以恢复营运。但为了确保防疫万无一失，高雄义大游乐园区赶在开幕前自主性大清消，所有的游具的部分呢，会来做相关的安全的一个检查，以及相关的方面的一个消毒。除此之外，这次的重新开园只开放户外设施，室内器材持续封闭，购票也采电子系统，避免直接接触。至于人流降载，则限缩到容量管制的40%，所有措施都采最高规格。更高规格的方式来降载，我们会以6000人的1/4。大概就是1500人左右来做人流的控管。另外，位于新竹的六福村游乐园区也为开幕做好万全准备，除了缩短营业时间、增加定期消毒频率外，更一律禁止边走边吃，并将入园人数限缩到每日3000人。目前只提供外带，以往都有近距离的动物体验部分，目前我们是暂停的。观看动物的部分的话，我们都是降低人数，并且采梅花座。国内疫情逐渐趋缓，微解封让民众终于可以透透气。不过出游之余，还是得落实防疫，才不会酿成破口，又再次回到不能出门的日子。记者高雄新竹综合报道。